那么接下来呢，我们来聊一聊这个 WEC 赛事方面的一些问题。那么我们都知道，明年呢 WEC 的这个赛事变了一个重大的一个改革，那么就是明年将会举行一个跨年度的赛季，也就是18-19算一个赛季。对，那么不仅呢增加了这个302小时的一个比赛，那么之后呢勒芒也是增加了两场，而且呢是成为了19年的一个收官战，就是下赛季的一个收官战。那么想问一下两位，刚刚听到这个消息的时候感觉是什么样的？当然从车手和车迷这个角度来说的话，我觉得是非常，对我来说是一个非常受欢迎的一个消息。当然从第一次我们说这个 super season 可能会复杂一些啊，当然可能在一个赛季里面两次勒芒，然后特别对我来说这个现在改名了成1500公里的赛百灵，可是应该说反正应该还是一个将近12小时的比赛。对，可以赛百灵对我来说在一个赛季里面有勒芒有赛百灵，对我是非常这个开心的一个消息，可以跑两次。对，当然不知道观众朋友那个记不记得2013年的时候第一次来接触这种 LMP 车是在美国勒芒里面夺到了这个赛百灵的冠军，所以这场比赛对我来说的话是非常非常有这个回忆的一场比赛，这么多年没回到了这个赛百灵其实我是非常喜欢这场比赛的。到了这个 WEC 的这个 Super Season， 当然作为车队来说的话工作复杂多了，对，更多比赛，更长的比赛，特别又来一个赛百灵，那这个车的这个准备车的维修会越来越重要。一个赛季里面这个 reliability 这个应该是说有两次勒芒，这个对一个赛季的危险性当然是更大。你要是在其中一场比赛，不管是勒芒或者赛百灵，对，你要退赛的话，这个可能对整个赛季的影响是会非常大，积分损失会很严重。对，所以当然这个消息应该我觉得从一个车迷的角度来说应该是非常欢迎的，也应该会产生很多精彩的这个年度的这个奋斗，对，给所有车队，因为这个不光是给应该不光是给所有车队产生压力，可是应该说像我们一些领先的车队压力可能更大，因为能失误，对，失误的这个机会更大。对，那么其实刚才那个程飞给大家介绍过，说明年的这个赛历，那么两次勒芒24小时也意味着两次的这个双倍积分啊。那么如果那么而且呢最后一次呢还是在年度的收官之战，所以说这个年度总冠军啊有很大的这个可能会在最后一场比赛才会产生出来。那么董和斌怎么想？ Well, I think from a driver point of view, yeah, my favorite races of the year are Le Mans, yeah, and Shanghai WEC. So the good thing is, in the new super season, we will have 2 Le Mans and Shanghai as well. At the same time, I think in endurance racing, there are a couple of races which are very iconic. So Le Mans, of course, Daytona, Sebring, yeah, Petit Le Mans, and of course there are several GT races, but you can't race it with an LMP prototype. So I think to have these three races in one year on a calendar is very exciting for a driver. Yeah. From a team's perspective, it's a big challenge. Even though Sebring is only 12 hours, as David explained, you have to approach a race as a 24-hour race. Yeah. Because of the nature of the track. It's very rough, it's very bumpy. So basically, you have to consider the calendar having 3 24-hour races. So it's a very different approach for a team this super season. But I think after a few years of WEC, it's a very exciting challenge ahead for everyone. Yeah.
那么董斌给大家介绍过的呢，在比赛的在明年的这个赛历当中啊，其实勒芒呢也是他最喜欢的一个赛事。那么其实呢，包括这个戴通呢，包括赛百灵，包括 GT 啊，能够在一年当中同时来举办呢，对于他来说也是非常好的一个赛季。这是从车手的角度来看。那么可能从车队的角度来看呢，这个挑战其实是更加的严苛了，因为呢，在赛百灵的比赛呢是12小时，而拥有两次勒芒24小时，这相加其实对于车队来说，他们相当于几乎要准备3场勒芒24小时的这个比赛，所以说对于车队年度整个的一个稳定性来说呢，这是考验来说更加的苛刻了。